Just gonna stand there and watch me burn. Well, that's alright because I like the way it hurts. Just gonna stand there and hear me cry. Well, that's alright because I love the way you lie. I love the way you lie. I can't tell you what it really is. I can only tell you what it feels like. And right now it's a steel knife in my windpipe. I can't breathe, but I still fight. Well, I can fight. As long as the wrong feels right, it's like I'm in flight. High off of love, drunk from my hate. It's like I'm huffing pain. I love her, the more I suffer, I suffocate. Right before I'm about to drown, she resuscitates me. She fucking hates me, and I love it. Wait, where you going? I'm leaving you. No, you ain't come back. We're running right back. Here we go again. It's so insane, cause when it's going good, it's going great. I'm Superman with the wind in his back. She's low as lame, but when it's bad, it's awful. I feel so ashamed. Now snap, who's that dude? I don't even know his name. I laid hands on him. I never stoop so low again. I guess I don't know my own strength. Just gonna stand there and watch me burn. Well, that's alright because I like the way it hurts. Just gonna stand there and hear me cry. Well, that's alright. I love the way you lie. I love the way you lie. You ever love somebody so much you can barely breathe when you're with them? You meet and neither one of you even know what hit them. Got that warm fuzzy feeling, yeah, them chills used to get them. Now you're getting fucking sick of looking at them. You swore you'd never hit them, never do nothing to hurt them. Now you're in each other's face, spewing venom in your words when you spit them. You push, pull each other's hair, scratch, claw, pit them, throw them down, pin them. So lost in the moments when you're in them. It's the face that the culprit controls you both. So they say it best to go your separate ways. Guess if they don't know you, cause today, that was yesterday. Yesterday is over, it's a different day. Sound like broken records playing over, but you promised them. Next time you show restraint, you don't get another chance. Life is no Nintendo game, but you lied again. Now you get to watch her leave out the window. Guess that's why they call it window pane. Just gonna stay. I love the way you lie. Now I know we said things, did things that we didn't mean. Then we fall back into the same patterns, same routine. But your temper's just as bad as mine is. You're the same as me. When it comes to love, you're just as blinded. Baby, please come back. It wasn't you. Baby, it was me. Maybe our relationship isn't as crazy as it seems. Maybe that's what happens when a tornado meets a volcano. All I know is I love you too much to walk away though. I'ma tie it to the bed and set this house on fire. I'm just gonna stand there and watch me burn. Well, that's alright because I like the way it hurts. Just gonna stand there and hear me cry. Well, that's alright because I love the way you lie. I love the way you lie. I love the way you lie. There's a place in your heart, and I know that it is love. And this place be much brighter than tomorrow. And if you really try, find there's no need to cry. In this place you feel there's no hurt or sorrow. There are ways to get there if you care enough for the living. Make a little
We should heed a certain cause, 'cause the world, it seems, is right in this line. 'Cause there's a chance we're taking in needing our own lives. It seems we need nothing at all. I used to feel I should give away my heart.Dying there, and it showed
see that someone cares, 'cause you know that they can't feed them all. And I read the paper, and it said deep in mind, and it shows the surgeon we will call.We'll be right back.
下下的来着你。
是我一首歌，所有寂寞都随你降落。我是你小奇迹，收起任性，只怕错过了你。Oh baby，全都是你，给你一个期许，就是如此确定，是注定的命运，你别想逃离，一起开始爱的旅行。嘴角扬下去，两颗心慢慢靠近，跟着爱的频率，心跳加速呼吸，无名指上闪烁幸福的原因。나도 나해
羞涩的一对手，带出温暖永远在背后，纵使啰嗦始终关注，不懂珍惜太内疚，沉醉于音阶他不赞赏，母亲的爱却永未退让，决心冲开心中挣扎，亲恩终可报答。春风化雨暖透我的心，一生眷顾无言地送赠，是你当我温馨的目光，教我坚毅望着前路，叮嘱我跌倒不应放弃，无法解释怎可无尽真恩，爱意宽大是无限，请准我说声真的爱你。对手带出温暖永远在背后，纵使啰嗦始终关注，不懂珍惜太内疚，仍记起温馨的一对手，始终给我照顾未变样，理想今天终于等到，分享光辉盼做到，春风化雨暖透我的心，一生眷顾无言地送赠，是你当我温馨的目光，教我坚毅望着前路，叮嘱我跌倒不应放弃，没法解释怎可无尽真恩，爱意宽大是无限，请准我说声真的爱你。冷雨夜是我弟弟加琴唱的。蓝色街灯照路，相对望
饰演某段美丽
我恨我共你是同然而完场的好戏，只有请你的无意从此每天饰演你，识准我快乐地重饰演某段美丽故事主人，饰演你旧年共寻梦的恋人，再去做活流着情泪的恋人，假装再有从前演过的戏份，重饰演某段美丽故事主人，饰演你旧年共寻梦的恋人，你纵是未明白仍夜深一人，穿起你那无言无意好，多谢。
再看那个简单的老师。红哥，快！小红哥，广西。好，你看一看这个。转上，转上。怎么样？怎么样？这个差不多了，对不对？准备。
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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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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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去呢？男人呢？男人。小凤姐，老板这儿的人，男人呢？全往里。我身前一点，好吧，坐完。摸被子。老王，看大伟，看被子。爷爷注意保护。老王，爷爷注意保护。清楚。老王，受保护。老王，来，混子，抢，漂亮，过一个，回眼子线，自己人。哎。来，回来，走，老夏优先，老人，永后随到。
打一脚。两点。再横拨。很精心，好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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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接不接？太坑了！还有五分钟上半场，但是走下下下，需要等一等。啊！后面他们突然跑了，哎哎哎哎哎哎哎！收起来！让他抢一抢！看到了，不行。大胆小心！顶顶！保护好职业！谢谢你啊！二三谁的？二三走人！来来来，来来来来来！顶顶一个！走走！别别别！别！准备准备！走！别！走楼梯！好了好了好了！你们去！你们去！进去，哎，点球，点球了，点球了，点球了，漂亮！哇，这个球啊，绊倒了！搓一下，再走。对吧？这上面。对吧？喝口水，发个点球，美滋滋。点球给我吹进去。扔过来，扔过来，扔别搞哦！鬼鬼哩！上半场补时两分钟。点球啊，看能不能进去啊！点球，人家自己走，第二次动作，慢慢进吧。哎呦，漂亮！这不跟着一块坠子的吗？人家走领先，场上不能改写。这我们这前面，他后面一看没拿不着球了，倒地点球。我这边被教练扶着。比分已经改写，漂亮啊，进球了！哇，这里起走，别送啊！再转移一下，拉开。好了好了，还有一分多少球啊？别送啊，别送！哎呦，这队啊，这个场上被点球送点。别让球客，好了，球客。
这下应该好点了吧，更新了一下。小兔子乖乖，
抢镇接住了。刚才卡，现在不卡。噔噔噔噔噔噔，好，马上开始啊！昆山对战天山雪豹的比赛。这个看好拿下天山啊，天山是很菜的这个队伍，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天山雪豹是比较菜的，看好昆山打出吧，让个这个一球没问题。3-0，3-0带走了，半场喝淡水。
Oh!
送第一个球，打上一球。1.5
被刑事拘留。真的是好惨。是拉伤了还是怎么回事？球员受伤啊，需要等一下啊。SMVP 现在不卡吧？人家应该是有受伤的情况。乔治，河南新增三例本土。咋这么吓人呢？这个疫情太严重了。你看他，那边前中有一个，给他，伟哥，拉一个。好球！有多损。抱在一起，我里转的，我里转的，我里转的。
你们有点轰不了。开进去看一下啊，这个传，这是个好机会。左脚，轰点，轰点。哇，头球没有跟进上。太坑了，左边再来，继续扣一下。外围送，真到了！哎呀，好了，一定要打一下。连换脚再来，这次肯定还有转身抽一脚，这个出来不错。再打一脚，转身右了吧？昆山队离破门不远了，门都要打烂了。降维打击，这球又是稍稍偏出。行行行，哎，打篮球，没搞。后面抢，抢，抢！出去，出去！多好的机会啊，再给外围再送进去来。单脚，哎呀，单脚拖一下，继续脚。昆山牛啊！昆山真牛啊！一来一来，注意！哎呀，门庭，稳住，稳住！稳住！门庭，哎，你上去是快点，上去是快点。这是我们秘密合作。小伟，小伟，小伟上去了。拉开，多好的机会！十七，十七，十七号，快点水，赶紧去上去！踩一脚。十七号有分号，好吗？回头再点一下，角球，人家都疯了，来来来来来来来
3-2-1。会不会是个点？这下吹了多少赞？破门啊，就差一点点，就是差一点，但是就是进不了。娘你好惨呐！倒在地上，看一看啊，孙国良领到一张黄牌。
all night. Sorry.
散架。隔壁那一场比赛还是1-2的结束，利物浦草上飞输给江西平。打四往右侧分就绕一圈，拉拉开，这个主力给一下背身右侧转弯，点点赞点点订阅啊，每天带来给都会给大家给打打架中国赛事直播。左脚送到禁区内，还给了门将，憨了，太憨了。这些波变回上门将，不过如此，属实比较坑啊，对吧？属实比较搞笑的那种。再给。Morning baby, boom boom boom, cha cha cha。庚子，庚丁牙。回头回头，哎哎哎！月使者。注意集中，哎！东家的人，东家的人。东家三来，夜雨走哈。收一手龙马四年，过得小的呀！中间人，乱步，前面乱步！修贼！门将，你看，多好，多少次神扑了已经。116。去走，中甲是这个昆山啊，目前排在联赛的这个前几位，下个赛季是有冲击这个前场的实力的。嚯啊，厉害了！再回来，转身坐一下。无的无的无的。
呀，咋还卡了一下呢？才出来，背身，控一下。Charge。Larist。小福神。送转。四五分钟。还是单比单啊，刚才机会啊老浪费，很烦。小高伟，你也上去。啥情况啊？黄牌，警告一下。男十九。五个，五个，五个。每边都有两个人，每边有至少俩。够了。拉呀，太拉了。
没有没有没有，来注意力，小佳捡起来啊！躺一个，躺一个。不用躺，不用躺，小佳捡起来，你们别跳啊！小佳捡起来。一下。傅哲荣。再过去一个，再过去一个，五个五个。小傻子。三分钟的补时，这个定位球是给到这个昆山的。走走走走走，往右边来点，右右右，啊，好好好，右边往右边，好好好。能不能这个？怎么样？不用站了，不用站了，站你的那边。靠过来，拦的那个。不干不干，他妈是不是太远了？来，让开！定位球，赶紧锤进去，半场的绝杀。可以吗？老说吧，半场肯定有的，有了啊，一个球，昆山破了啊，这不是这种球百分百进，赢球的概率非常大。再来两个啊，百分百有。国事无双。上半场比赛结束，比分为1-0，昆山队领先。中场了啊，中场了，正好休息15分钟。明朝早别来惊慌，投奔于遥遥他方，愿遗忘某寄望，原谅今宵我告别了，活泼的心像下沉掉，梦里有他有其微妙情真。怀念当初你太重要，但你只。
回头再看微微灯光，无知己寂寥不安，藏身于无人机舱，心跟你到晚安。离离细雨，茫茫星光，明朝早别来惊慌，投奔于遥遥他方，愿遗忘某寄望。原谅今宵我告别了，活泼的心像花沉掉，梦里有他又极微妙，情怎可会了？怀念当初你太重要，但你始终未尽全力，让这苦心静静逃掉，情也抹掉。红红仍是你赠我的心中艳阳，如流傻泪期望可体恤兼见谅，明晨离别你路也许孤单得漫长，一瞬间太多东西要讲，可惜即将在各一方，只好深深把这刻尽凝望。来日纵使千千阙歌飘于远方我路上，来日纵使千千晚星亮过今晚月亮，都比不起这宵美丽，亦绝不可使我更才顿感哀伤的漂亮，原来全是你令我的思忆漫长，红颜何月才又可今宵一样，
让眼睛讲彼此立场。当某天雨点轻敲你窗，当风声吹乱你构想，可否抽空想这张旧模样？来日纵使千千阙歌飘于远方我路上，来日纵使千千晚星亮过今晚月亮，都比不起这宵美丽，亦绝不可使我更欣赏。啊哈，因你今晚共我唱。
渴望，直至以后。细个时候，我外婆成日讲俾我听有关于戏曲嘅故事。当我哋每一次经过古老城墙嘅时候，都听到佢哋喺度唱戏，每一把声都特别。我成日都喺度谂，如果我能够有机会亲眼见到佢哋喺台上面做戏嘅话，我一定好开心。原来正你。对手心连戏，浪漫台上另一片天地，前面动作会看得心中都欢喜，一点一丝未忘记，台前亦吻我更加入戏，愿令台下也感觉滋味，眼遇上戏中关心他的知己，短短一生亦完美。下半场哦，昆山现在一球领先啊，咱们看下半场。上半场1-0，开场之后新疆啊差点破门了。
个。给出来，后场。边路，9876543321。坐等下半场再来一个啊。啥啥你妈的啥。哎。
机会的，但是变动昆山防守更好，打不过去。外围，跟进的打门啊，就是打得比较正高，飘远了，没有威胁啊。黄文竹新进来的，没有点订阅点个订阅啊，没有点订阅点个订阅啊。这是刚才很好的一次机会，没有打进去吧，倒地。Yes， 新拉开，姚旭晨手身后禁区内停好，左边路看一下越位了，裁判的哨子已经响起了，其实是越位的。吹了他的越位啊，头球点过来，坐到左边，漂亮，继续打二过一，只能往后点传了，背上坐一下，套住，右边没人套啊，再给。防守已经退回来了，外围来一脚，偏偏的连续的几次机会啊，这球稍微偏出。新疆在发起猛攻，总攻转到左侧，
一个，还有一个。进来了，三姐，哎，进来了。俊美，俊美，回来，俊美，回来。进来了，俊美，哎。再去吧，兄弟们，去，两个人再去。哎，兄弟，看我，左边一个，好，背身。继续拉开过来。下半场再追一个球啊，老铁们啊，再追一个，没有点订阅点个订阅。亚米，点个订阅啊，点个订阅。不是没有机会，但是回转拉开，分钟啊，这个估计等一下打架了。新疆暴力图，漂亮，昆山又是断球下路。
亚米奇。是一个，等一下，Let's go。国人。场边这个昆山啊，继续要压制住啊，把外援顶进来，因为新疆这段时间有点起势了。换下八号吴宇南，换上25号刘宇。十一张啊，出现隔壁人，三张出来。可恶啊！64分钟啊，等一下应该还有一球，等等，不着急。
好惨啊！中华体育第一的历史。花的故事，67分钟，慢慢等吧。红牌儿，完了完了完了，有红牌儿了。居然有张红牌儿啊！完了，这下剧本来了呀！主队亏下红牌儿，难道要战神卡吗？是不是战神卡？送出去，等一下，昆山队冠军，冠山17号张武，冠山三分跑董成杰，冠山这是飞鸟。换上7号，焦高高。阿尔维斯，博卡之年。再给到右边，大家往前背身，球还是没有护好啊，转身了。一看一下昆山底角，看来25号的体能不是很充沛啊，刚才那一下已经脚下半算踉跄了，已经脚下半算了，跑不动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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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身后拉了一下，
定位球啊，看一下昆山这边啊，这个新疆这边的定位球，新疆马超，哇，这个名字好啊，马超，马超都来了，马超都来了，怎么不成个马加爵？马氏三角杀。在名单当中，独一比天领先常规舞。哎，看一下这个位置要不要吹？啊，吹了是新疆的球员犯规了呀。阿米林青霞超话发帖了，猴头再来结识一个，这样的球员现在其实有点紧张啊，毕竟是球队一球落后了，自己的球队啊现在是处于新疆啊落后后一个，但是自己的人数是少打一人，
脚还是要往里传。传进去。哎呦，裁判的眼睛啊，盯着他说：“兄弟，我看得很清楚，不要瞎搞。”Isaac 很清楚，再拉还是没有角度。他的时间真的不多了。哇，这个机会多好，但没有把握住。这个外援能力还是很强的，满心欢喜。哇，好坏啊，可恶。新疆的球员多打一个人啊，最后十分钟啊，想扳平都扳不了吗？昆山少打一人哦。昆山目前是少打一个人状态。Killing， 球门球，昆山的啊，后场球门球。到最后想起着急啊，着急啊，内心十分的着急。急得很，着急得很。阴呢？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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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犯规，放了。再给左侧，我还中美嘞，中西。是可能有个五分钟啊，场地质量肯定是不错的呀。这场比赛是在一个大场地进行的，不是之前的中立场。这场不是中立场。脚左边再往前给转过来，拉人犯规了，新疆天天主场别换了啊，这个换一下，换下九号庄家主，换上七号阿福家，花弄智小，
十八分钟。这一次啊，地点还是新疆顶到，但是打门做出来了，没角度啊，这是个角度，哇靠，会不会打门？这脚打的真的是绝了！典型的给机会不中用啊，这就是，是吧？典型的给机会不中用。Fire out, fun time, 1-0。看来这个兄弟又是买的1-0。在边边，端了，哎，啥呀？又犯规！好久不见这个音啊！打炮！说时迟，那时快。中的不是啊，我说吧，还有情况啊，没准儿还真有个绝杀。跟着你干嘛？咬出来，左脚，哎呦，漂亮！夸不得，进不了。还说让你夸你一下，你把这球打进去了，但是你没有杀进去。看，没时间了。哦呦，走，奶奶个头，对，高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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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回头往前走，别让走，别让走，后期快点，后期别让走，我回来把这个出来，边路啊还是没的，后期别让，别让好
给你玩了啊，但是就是不争气，没有。最后的常规群最后一分钟啊，啊，已经把能做的都做了，但是就是不进，撞一下。本场比赛结束，最终比分1-0，分摊对手。漂，你妈！结束了，就是个1-0，猜对了啊，那个兄弟，外国大哥说对了。
这个还起了一麻子。朋友，大家晚。卢林也是这梅州客家这支队伍当中年龄最大的球员了，36岁，85年出生的球员。回想起来，2005年世青赛任意球破门，怎么这么惨？0-6，这好像也并没有过去太久，但是呢，征战联赛这么多年了。也是到了职业生涯的后期了。这边是一个机会，传到门前，身脚挡了一下再补，球进了。终于北京理工这边呢收获了本场比赛的第一个进球，起家了。进球呢也是大范围的长传转移，打到左边路之后形成了很好的传球机会，打到门前，侯宇呢伸脚挡了一下，并没有把球呢完全破坏出去。随后呢是门前的强点13号卫星的破门，终于呢经理工呢在本场比赛呢是取得了一个进球。再来看一下，哎，外脚背这一传非常潇洒，左路18号王超的传球来到门前，没有能够解围干净，传到了门前比较深的位置，卫星的倒地的铲。比分终于这边呢是有变化了，而且北京理工呢也有收获了进球，1-6。对，就是不管对手实力如何，你能进我几个，我呢还是要把自己的这种进攻打出来，哪怕争取呢进一个，那也是能够呢有所收获。76，卫星本赛季的个人首个进球，首个进球。
哎，看看这个失球能不能让梅州客家的队员呢打起一些精神来。单看下半场比赛，双方现在是各进一个。哦呦，场上人员马翻，人仰马翻，两队呢都有队员是倒在场上。郭毅呢是最早啊是出自深圳的盐田体校，是当时啊谢玉新指导，从小呢培养带出来的球员，也有过留洋的经历，之前去葡萄牙接受了这个训练，后来回到国内之后呢这就是来到了梅州客家。他之前应该还去过天津啊，去过天津效力过一段时间。这球过人动作呢稍显缓慢，意图也比较明显。卢林上来之后呢打到了中场的中路，那么应该是让32号徐磊啊打到了之前霍亮的右边后卫的位置。受到进球的鼓舞，现在北京理工呢也获得了比较多的进攻机会啊，压到前场。好啊，这下停球没有停好，反击卢林拿球，前场只有吉森，这球呢给到吉森脚下，进入禁区了，自己来打门，选择小角度打近角，球呢没有控制好踢飞了。这球一看呢也没有太好的配合的空间和机会，吉森就自己来吧。卢林吉森的突进速度还是非常快，吉森也希望今天呢能够完成一个帽子戏法。靠，梅州客家的主帅米兰里斯蒂奇也一直在场边呢通过呼喊来提醒一下队员。其实要说呢也不需要呢体能方面呢去保留，虽然天气呢比较热，但是呢中甲联赛我们介绍了赛程啊不像中超联赛最近的赛程那么密集，每3天呢踢一轮，一般来讲呢中甲联赛呢至少呢是相隔4到5天会进行一场比赛，这个节奏啊这对于球员来讲呢还是比较合适的。上一场比赛呢梅州客家的赛事呢就是在7月27号体能啊完全可以恢复。角球开起来前点头球顶了一下，北理工现在获得了比较多机会，就看看把握的能力了啊，多把球往对方禁区内送，突过去啊，最后比较勉强，因为前面已经摆脱了2个人的防守了，最后是被苏世豪铲球呢把球破坏了。北理工的角球，提升一下角球的质量，看看能不能通过角球来进一个，开前点被唐诗破坏出来，
球是直接打给了门将侯宇，侯宇把球往前一抛，反击的机会，卢林的妙传找到了左路的空当，好球啊！再传，哎，这球没有传好，浪费了一个进攻的好机会啊！原本的空当在左路呢非常大，如果把握好一点的话呢，起码维州客家刚才这次进攻呢应该形成射门。大范围的长传转移，争顶头球，一下呢吹了徐磊的犯规。和对方啊，陈继东呢，两个人硬碰硬的撞在一起，太难了，现在就是进不了。啊，陈继东的球鞋可够花哨。哎呦，这两个人其实都是冲着球去的啊！看这下是顶到了头上了。缓一缓，问题不是很大啊。这下呢撞的并不算是特别激烈。前场左路北京理工的定位球。下半场北京理工真的是进攻机会远远多于上半场啊。误任意球打在卢林的头上了，老将卢林是硬生生的接了这一脚啊，接了这个球。这对于北京理工来讲呢，先不要过多的去考虑这个成绩，当然成绩呢很重要，要去呢争取完成保级，但是从实力和表现来看呢，他们确实跟各支球队啊存在着一定差距。现在呢就是通过联赛把这支球队啊这赛季呢通过联赛让他们得到提升，就哪怕最后呢打到附加赛的时候，他们能够具备啊足够的底气，通过一个赛季的良好的这种磨合运行，让球队呢在打附加赛的时候能够占据优势，我想呢这才是用，因为你肯定要面临的就是保级。这个时候呢，其实目标啊任务已经非常明确了，就是如何在这个赛季呢去提升，让球队的整体还包括个人的这个能力呢都得到有效的良好的磨合和锻炼。比赛已经打了超过85分钟了，比分上依然是北理工1-6落后于梅州客家。梅州客家下半场比赛创造出来的威胁攻门呢，其实也并不算太多。这次传进去，中间呢是中卫先把球保护住了。哎，好机会，中间一漏推射被侯宇给扑了出来，这球打得太正了，打得太正了，绝对的一个好机会啊，沿右路的进攻
球呢传到禁区里边时候呢，送到了一个空当。哇，这脚外围弹响，再来一个射门，打偏了。我们再来看一下后场的一个过顶，打到右边路呢，陈继东传到中间，漏了一下，这让了一下，很漂亮啊，让过去让中间跟进的队员射门了。不过呢，刚好呢打得比较正，是侯宇的控制范围。侯宇没有受到太多的威胁，但是呢注意力很集中，下半场比赛呢依然能够保持状态。丢的那个球跟他关系呢并不能特别大，他也奋力的用腿挡住了对方的第一脚攻门。如果把握机会的能力再强一点，北京理工呢在下半场比赛呢还真的还有机会破门啊，就不仅仅是卫星门前抢点进的一个球，把握好的话呢还真有可能呢再进一个。过亿把球倒出来，蔡浩畅转移啊，这球传到了队友的身后，没有给到位。蔡浩畅这边这发力完之后抽筋了，使足了劲儿，结果自己这边的腿抽筋了，拜拜。今天呢是打了将近90分钟了，体能消耗确实比较大。尽管呢作为年轻队员啊，22岁，但现在确实这个这么炎热的天气也可以理解，而且他今天呢确实在中场跑动呢非常多。在我这里走过啊，在葡萄牙留洋的经历啊，当时呢效力是贡多马尔。一高和吉森做配合，吉森送到空当啊，这球呢还是传的太靠近中间的一些，线路并不好。打到90分钟了，看看进入伤停补时之后比分还会不会改写，有3分钟的伤停补时。对，卢林这时候呢控制一下局面，交给蔡浩畅。卢林打到中场呢再继续接球，北理工的防守也不扑上来了，全面的回收，外围呢就让美洲客家呢再传导。美洲客家这时候呢是啊特别着急，毕竟呢大比分领先，而且来到伤停补时阶段，这个时候呢也并没有太多的所谓啊，没有太大关系了。郭毅上场之后啊，确实没有梁学明上半场比赛在场的时候呢攻击力那么足啊，攻击性那么强。
但可能也是跟球队啊整体的这个关系有关系啊，因为现在毕竟呢，他上来的时候呢，已经大比分领先了，大家呢在场上呢也是一种非常轻松的心态再去应对比赛。郭毅左脚传球给到空当，能不能追到啊？力量稍微有些。苏世豪呢也是伸出大拇指啊，示意这球传的还不错啊，自己呢没有追到。那这场比赛呢遭遇失利之后呢，北理工呢在这阶段呢就是5连败了，加上前面第一阶段的最后五场呢不胜呢，联赛就是10轮比赛胜绩。而且呢在这阶段里边，他们就是加上今天的进球呢是进了3个球，丢球数呢达到了22个啊，5场比赛呢就丢了22个球。美洲客家现在就是通过控球把时间消耗完，客家太强了。好，补时时间一到，主裁判呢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最终在2021赛季中甲联赛第15轮。北京理工和梅州客家的较量当中，梅州客家队呢是6-1取得了大比分的胜利。在上半场比赛，梅州客家队呢就建立了5-0的优势，而来到下半场比赛呢是吉森通过点球再进一球，而北理工这边呢76分钟由魏强点空门打进了球队本场比赛的唯一进球，最终在本场比赛战成1-6，北理工呢遭遇惨败。而获胜的梅州客家呢则是联赛当中是迎来了3连胜，继续呢保持在积分榜上强劲的势头，他目前呢依然是在这轮过后可以呢排在积分榜就是积分上面是并列第一的位置啊，有机会并列第一的位置。好，那么这场比赛呢就为大家是介绍到这里，观众朋友们再见。